全球大气电路是指地球表面大气层和电离层之间的电荷转移。大气电学是一个历史悠久的跨学科课题，包括静电学、大气物理学、气象学和地球科学的概念。雷暴就像大气中的巨型电池，将电圈充电至相对于地表约40万伏特的电压，这会在大气中产生一个电场，该电场随着高度的增加而减少。大气电是对地球大气层或另一个行星中电荷的研究。地球表面大气层和电离层之间的电荷转移称为全球大气电路。大气电学是一个历史悠久的跨学科课题，包括静电学、大气物理学、气象学和地球科学的概念。宇宙射线和天然放射性在大气电中的作用是在大气中产生离子，这些离子是在电场中移动的带电粒子，即使远离雷暴也会在大气中产生非常小的电流。在地球表面附近，电场强度平均约为100伏米。大气电包括雷暴和持续带电，雷暴会产生雷暴并迅速释放暴风云中储存的大量大气电荷。大气电中持续带电与雷暴的差别在于，持续带电是指大气中长期的电荷，而雷暴则是这种电荷的短期放电。雷暴就像大气中的巨型电池，将电圈充电至相对于地表约40万伏特的电压，这会在大气中产生一个电场，该电场随着高度的增加而减少。大气电是对地球大气层或另一个行星中电荷的研究。地球表面大气层和电离层之间的电荷转移称为全球大气电路。大气电学是一个历史悠久的跨学科课题，包括静电学、大气物理学、气象学和地球科学的概念。雷暴就像大气中的巨型电池，将电圈充电至相对于地表约40万伏特的电压。